其实建筑是很郁闷的一件事，就是因为我们修了，但是其实我们没有做很大的改变。然后所有人都觉得好像就应该是这样的嘛，一百年前就是这样的。其实这个里面我们做了非常，就是我刚才说到16年。要追溯到2002年，然后当初是杭州的一个南都房产到伦敦去找到我们，他们其实当初找我们是做那个良渚文化博物馆，由于很多原因良渚博物馆停下来了，所以说呢就是他们又给了我们一个10万平米的小区啊、我是2006年到上海来成立的这个事务所，然后之后就做了第一个项目那个洛克外滩园。06年之前我们全世界只有2个事务所，伦敦和柏林。然后当初是这么很有意思的，就是说是伦敦是管了所有美洲的项目，然后柏林是管了所有亚洲的项目，所以说为什么我们当初其实是一个德国的事务所过来做的那个整个的项目。 David 是一个标准的英国人，他其实从来不会硬逼着你往哪件事上走，但是他会用他很巧妙的方法来说服你做这件事，我觉得这个是很英国人的一个办法。一开始的时候其实你也可以看到为什么我们一开始06年在上海成立的这个，其实是我来成立的是一个代表处，其实是隶属于柏林办公室。然后14年的时候，多多少跟 David 讨论了很长时间以后，最后决定在上海成立就是独立的事务所。建筑其实是城市的一部分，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就是说在做建筑的时候其实是告诉你你是在做城市的一部分，所以说建筑跟城市是非常的融合的。我发觉就国内到现在为止还是有这个问题，就是很多包括我们现在看到有很多著名的竞赛，很少有一个非常著名的竞赛是因为它跟周边的环境的一些说法，其实都是一个做一个美术馆，然后在一个很大的场地上有一个 icon， 或者说做一个歌剧院有一个，很少有人会去讨论这个建筑在这里是不是合适，而是只是说这个建筑本身好不好看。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我们一直认为建筑其实是城市的一部分。那个项目很有意思，其实在你们 Roca 的那个边上，对，其实这个就是很大的争论，就是他当初我们做的时候竞赛的时候有一个教堂，大家也知道我们看了历史，当初这个教堂在徐家汇其实是最高的建筑，因为周边其实只是一片农田，大家也知道教堂一直是一个精神的堡垒，它总永远是一个小镇的最高的一个建筑。我们得到的任务是在教堂的这个是等于左边建一栋楼，那时候又开始了很多的讨论，说这栋楼应该什么样子，是不是应该很，但是我们当初就是提出了一个非常清晰的一个概念，就是在这里很明显教堂是主角，不管是因为它现在可能是比较当初还比较破旧了，但是它毕竟从整个的历史传承上面说它是主角，所以说我们觉得我们做的这栋建筑其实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是道理是把教堂前的这个广场能够非常清晰地定义出来，使得教堂真正成为整个周围环境的一个主角。所以说那个项目可以看到现在做得非常谦虚，整个的那个立面非常的安静，多多少少某种意义上有很多人说好像没有做什么事情一样，但是我们觉得这很重要，因为不是说每一次你都是彰显自己来营造城市，而是说真的要考虑到底我的在一个演员的角度上我到底的职责在哪里，做好自己的职责，我认为这是最好的一个事情。是最后这栋楼，是拖的时间最长的。其实这栋楼很好玩，因为它当初叫美丰洋行 Engine George， 它其实是在北京路和圆明园路转角上。然后其实大家都知道，在国内建建筑，就是如果说这栋是新建筑的话，其实要符合新的规范。所以说呢，一般的红线都是以路的中心线推介的。所以说当初我们也很感谢就当地的这个上海的规划局，他们其实非常明确地看到了这个问题，所以说他们用了很巧妙的一个办法，这栋楼必须要保留沿圆明园路和北京路这两片墙，听上去好像有一点矫情，就是说我为什么要保这两片墙，就一栋楼都拆掉了，我为什么要保这两片墙，但其实我认为背后的意义非常非常的重大。因为其实大家都知道一个城市，其实大家看到上海其实改变非常非常大的，我是上海长大的，其实我当初出去以后2、3年回来以后你几乎就找不到路了。我觉得这最主要的一个问题是在于一个城市如果不改变的话，
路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你不能把路网改掉，你如果一旦把路网改掉以后，你就失去了整个的架构。北京路的那个很，大家都知道这个角落其实交通非常不方便，因为路非常窄，其实不是件好事。但是我不得不说，就是说这个不是好和坏的问题，是谁先来谁后来的事情，就是这条路原来就是这样，就在那边。所以说你一旦改变了它，可能解决了一点问题，但是同时你肯定失去了很多的记忆。所以说当初保留这片墙，其实多多少少就把北京路这个窄窄的路的这种城市的界面就保留下来了，这个我们觉得非常非常有意思。但是这个也很痛苦，因为其实这是非常一个大的一个新的尝试。因为如果说退红线，马路红线的话，其实我们的红线在现在这个建筑的回退可能4米左右的地方，所以说业主去补了地价，然后规划局的人都不是非常，一开始审批的时候都说为什么是这样这个情况，你是一栋新建的楼为什么会是这样。但是我们觉得，就是虽然说多多少少前前后后一共折腾了这么十几年，但是最后的结果我相信还是非常棒的。因为虽然我们建了这样一栋高楼，但是对城市界面的那个影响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小的。